比较大的冲击是旅行业，随着航空业的这个几乎是停了那旅行业在不管是英镑或澳镑的也几乎是停止。那我们除了对于他们融资贷款还有周转的这些利息的补贴跟相关纾困措施以外，也协助他们能够进行这一个转型，所以也启动了人才培训等相关的计划。那初步原来规划是8亿元，在协助这个旅行业跟相关的这些观光业。那显然反应呢也非常热烈那金额可能会比预期的需求量更大所以我们也现在就我们交通部的预算以缓济急。那观光发展基金我们也会再增加在这方面。那我相信只要投资在人才，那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那等度过这个寒冬之后，等观光业复苏的时候这一些相关的这个业者他们的就可以在下一波呢有这个可能可以就是反弹的时候能够有新的发展。那期间当然劳资的协商也非常重要我们也希望说劳资双方能够协商，也能够共体时间，那也提出一些自己的就是一些面对危机的方案，那我们也会来协助他们度过难关。这旅宿业纾困要加吗？你们大概投入多少？要另外加吗？以航空业来讲，这个需求初估大概至少要有300亿元投入到对6家国际航空公司的这个纾困特别是融资来协助他们能够周转。那这个因为金额相当的庞大也需要行政院跟相关部会的支持。因为这是一个可以说是重大的一个突发的健康的危机事件那因此很多国家几乎都停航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外交部也启动了各种协助的方案。那我们会视这个情况那怎么样让他们能够先安顿配合外交部的一些相关的作为。那至于说大家都希望能够回到台湾是最安全的地方我们也会尽力来协助。